昨天上自己家承包的河沟啊，抓这个蛤蟆，放外面一宿就冻上了。东北的天儿啊，现在是太冷了，我给拿屋去缓一缓，看能不能缓活。走，看看能剩几个幸存者。我给它倒出来看。哎呦，已经这样了啊，看看能不能活。一会儿期待奇迹吧啊！这玩意儿跟河里有的时候冻上也能活。这成大冰坨了，扔掉了呀！没事儿，慢慢缓，缓完了备不住能活呀。完了，媳妇儿，看见咋的了？搁屋里头缓急了呀，活是一个没活呀，全死了，全军覆没了。全军覆没啊！不过刚死的这玩意儿不能白瞎了，马上咱就给它炖上啊！我先去架火，整那小干柴火，我炖上。农村自己家榨的笨豆油，给它怼里头。好，肉馅下里头，葱姜蒜干辣椒八角搞里头。哎呀，香味出来了！重点就搞点酱油啊！你看这小油沫，呱呱带劲呐！生命的源泉给它搞了点。看没看见？半死不活的蛤蟆给它怼里头，白瞎了，搁屋里养吧好了。都没捞到洗澡，就上路了。可不，这把吃点带味儿的吧？啊，不给它洗澡了。行，盖盖焖它20分钟，开饭。好嘞！哎呦，热气腾腾啊！老带劲了，媳妇儿，瞅瞅吧，来。别看蛤蟆死了给它做的比活了还带劲。哎呦，确实色香味俱全呐。好嘞，开饭。可劲儿造，使点劲儿，和匀乎。这玩意儿我跟你说可不能干多，干3盖就行了。哎呦，我先周一盖。3盖啊，多了绝对不行。我先来个大母包子，我尝尝这蛤蟆冻了的怎么回事，缓急了。这玩意儿得3个月冻，我估计缓慢了哈。缓个3、4天的话能缓活，这下缓急了不行啊。哎，这大母包子味道没变呀，依然那么香。哎呦，我给尝尝怎么回事儿。哇，这汤壳有点大呀！好吃，照吧。这玩意儿绝对香喷喷儿。我也整一个，整个尝尝吧。跟新鲜的几乎没区别。哎呦，这俩腿也挺有肉啊！咱们长白山的蛤蟆腿都长。长白山这个山高，这蛤蟆像运动员似的，体育健将似的，每年一到这个开春，干山上去，老高的山了啊，几百米高就爬上去，这点小蛤蟆，你当开玩笑呢？基本上都是跳跃式奔跑呗。那正儿八经运动员，再来一个。哎呀，喝鹿茸血酒啊，交天下女朋友。这可是唠的不行，交天下好朋友。女朋友、好朋友也不用交，多大岁数了？真香，媳妇儿赶紧吃。哎呦，我都造一个了，你看，怎么样？行，嘎嘎带劲。这小公狗吧，这味儿不错。又给他们吃馋了，你看，老香了，这不来一口肉。馅吗？啊，这肉馅一炒蛤蟆里都格外鲜亮，是不是啊？鲜，真鲜。我估计他们都没这么吃过。没有这么吃，一般人没这么吃过。肉馅炖蛤蟆，这两天没事，我搁狮子头给你炖个蛤蟆啊。就吃就喝啊，没钱就赊啊，给我招，管那事儿呢。造。哎呦啊！你这是连说了加果的，吃的这么香吗？山上这个蛤蟆骨头硬嘛，不像那个养殖那玩意儿连骨头都焦了，这玩意儿必须得吐骨头。
一口一个不吱声啊，像冒泡了，嘎嘎香，满油满脂啊，是不是还差一盖？差一盖。不说不能超过3盖吗？3盖就够用了，喝太多了不行啊。交天下好朋友。行啊，值一天的量，再喝点啤的得了。有一天咱家甜甜说你那个是假喝，说你那个酒都没喝进去，我这把一镜到底，你看喝没喝？这个酒啊，我喝了三回了，看不见，3回到这儿了，这么高干劲。这玩意儿不能喝多了，关键是喝多了不行啊。他们还说假喝，这都不舍得喝呢，还假喝。这玩意儿那么好的东西，喝多了不行啊，喝多了鼻子淌血呀。